各位同学，大家好，我是 Rex。这节课主要给大家讲解我们在使用 Android Studio 中可能遇到的一些问题及它的一些解决方法。好，我们先看第一个问题啊。我们打开 Android Studio。好，我点击它进行编译。好，这个时候它告诉我这个项目使用一个不支持的一个 Grandler 版本。这个时候我们就需要去查看我们的使用的 Grandler 版本是多少呢？是在这个根目录下面的一个 Grandler 文件中，我们点击它，好，发现这里是标红色的，对吧？标红色的，然后我们鼠标移到这个红色箭头上，它会告诉我我现在使用的版本太老，您最小的支持是 1.0 的版本，然后推荐是 1.0.1.3.0。好，这个时候我们可以把它改成1.1.3.0。好，我们再编译一下，看一下。好，我们看一下消息啊，这个编译成功，对吧？好，这是第一个，就很轻松的就解决了。好，我们看一下第二个问题啊，我们打开这个 Grandler。信息输入框，然后我们发现啊，它这个提示编译失败。编译失败呢，在上面它会说你是什么原因编译失败啊？我们看一下，它告诉我啊，在这个 manifest 里面有一个属性叫 metadata。metadata 呢，它是有一个 replace holder， 但是我没有写。这个时候我们需要把这 replace holder 删除掉，或者在脚本里面增加你的 place holder。好，我们再编译一下。现在又出现另外一个问题，对吧？问题是什么呢？这个 encoding UTF-8 它不支持，对吧？这是什么原因呢？是因为我们这里是写的中国字啊，这个汉字呢，注意到它是GBK 的编码，所以说我们需要把它转换成 UTF-8 的。好，再试一下。好，这就编译成功，没有任何错误，对吧？好，我们运行一下。看起来又有错误啊，什么错误呢？我们看一下啊，它这是写的这个 common 的这个 JDK Java 这个 bin fail 了，对吧？那是什么原因 fail 呢？我们看一下啊，这里有一个异常不好出来。是 MatiDX fails defined， 告诉我这 support v4 包有重复，这怎么回事呢？我们可以想一想，我们是不是在两多个库里面引用了不同的 support v4 包导致的？好，我们检查一下。首先在 APP 这里，我们看一下我们的 libs 没有。support 包对吧？然后 grand 的脚本里面依赖包有吗？好，我找到了一个 support v4 的22的，对吧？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 lib 下面呢，好，我们发现呢这里有多了一个 support v4 包，对吧？那这个时候如果是说我这个库也是需要的 support v4 包的，我怎么做呢？我需要把这个东西给删除掉，然后引用同样的，刚才是 support 包的19的版本，这个时候我们把引入过来。好，增加到这个地方。因为我是引用的这个库，对吧？我有引用吗？有引用这个库，那么我需要把这个的 support 包去掉。因为他们引用的是同一个啊。好，再来一次。继续有错误，哎，不应该呀。好，刚刚是因为没有重新编译啊，改了之后要编译脚本。有时候我们会发现，
我们在程序里面引入了这个 R 找不到，变红了。这怎么回事呢？我们可以知道，这是因为资源没有生成，对吧？那这个时候我们就需要查找我们的资源错误。那资源错误在哪里呢？啊，我们编一下。好，他就告诉我啊，这个 layout height 怎么不支持这个值啊？我们检查一下啊，它是少了一个 t。好，我们补上去之后，然后再编译。好，这编译成功了。好，有时候我们会发现有这个错误 ，grand DSL method not found 这个 run pro guard， 这是因为我们这个 Android Studio 这个 grand 的经过了升级，它已经不再支持 run pro guard 这个方法，它需要改成 minified。好，我们再编一下，看一下。好，没有问题。其实这个错误的解决，这个 Android Studio 错误的解决是通过你的经验不断的积累的。大家在使用过程中可能会遇到各式各样的问题，大家可以通过这个查看这个错误的信息，或者上网站去查找相关问题的答案。好，我这里就抛砖引玉，给大家讲了几个简单的一个例子啊，希望大家能够多动手去想。好，谢谢。